嗨，大家好，我是教师。今天来到逆跑赛车场，做了几个简单的测试，那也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后避震器一些调整的重点。OK， 大家可以看到，这是教室小害怕装的 Racing Bros 的后避震。那它跟其他的避震器相比，它有一个优点，就是它除了最基本的预载可调之外，还有压缩以及回弹的阻尼可以设定。它的压缩阻尼又区分成了高速跟低速压缩阻尼。低速压缩阻尼呢，它主要就是负责你车子的主要冲击力道的吸收。高速压缩阻尼它负责的则是在你低速压缩阻尼已经受力的同时，它去分担掉一些额外力道的来源，也就是说你可以把高速压缩阻尼视成是在减轻低速压缩阻尼负担的一个缓冲机制。所以在设定上呢，教室会先建议大家先设定好你所需要的回弹阻尼，先把你的回弹阻尼，也就是后轮贴地的速度以及感受先设定好之后，再去调整你的压缩阻尼。因为当你已经决定好了你这一支避震器该有的反应速度时，再去设定好你的车在面对冲击的时候它的反应速度。首先先把低速压缩阻尼给设定好，因为低速压缩阻尼它就是负责主要的后轮受力吸收。那当你将低速压缩阻尼给设定好之后呢，你可以先实际上场去测试一趟，去感受一下后轮的反应速度是不是你所想要的。而那什么时候该去设定高速压缩阻尼呢？就是在你进入了连续弯道，例如像力宝的7号以及8号弯。7号跟8号弯它最主要的特色就是它是一个连续右弯，是一个高速中弯中带弯的一个弯道。而在你的车进入7号弯时已经是倾角状态，但是在到8号弯的时候它又必须再将你的倾角再继续增加下去，而这个时候就会让你避震器再额外承受很大的力道。那你如果高速压缩阻尼没设定好的话，它就很有可能在进入7号弯准备进8号弯的时候发生软脚的现象，或者是在进入10号、11、12号弯时，最明显差异就是10号弯是一个右弯脚，但是11号弯它又是一个很快速的左弯。虽然幅度不大，但是因为你的车已经在10号弯时就已经进入了向右的倾角，所以势必你必须在10号跟11号弯做一个快速反应的动作。但如果你高速压缩阻尼没设定好的话，你在做出这个快速反应动作时，避震器它如果支撑性不够，就会变成是你会有多余的弹跳。而教室也就是在利用这两个主要弯角去做我的高速压缩阻尼的设定。那在这样的设定之后，再透过计时器去实际看一下你的单圈时机是不是有比上一次的设定还要再更进步，也就可以比在赛道上更有效率的去调整以及设定你的避震器。